好耶，又来给各位做大冒险的视频啦。本期视频的主角是希特拉利。那么视频开之前，还是例行声明一下，本期视频的所有录屏还有数据都来源于创作体验服，创作体验服仅供参考，大家届时还是以正式服时装的数据为准。我先给希特拉利做一个开篇总结。它的定位是和钟离一样的增伤型盾符，那么它们之间的区别在哪儿呢？区别在于希特拉利能给队友带来更多的伤害，而钟离的盾更厚，更加的安如磐石，并且它的泛用性会低于钟离。钟离可以辅助所有队伍，而希特拉利对于水火队友的增益会更高。好的，开篇总结完毕。那么视频的开头还是老规矩，我先给屏幕前的所有小伙伴详解一下它的技能机制、跑图能力，还有实战中的操作手法。如果屏幕前的你是原神高手，可以选择跳过这一段，从本期视频的10分14秒开始看哦。先来看它的普攻，它的点按普攻的伤害非常低。实战中的作用是，当敌人身上冰元素不足的时候，出来 AE 2下给敌人补充一下冰元素。接下来我们来看长按普攻，长按普攻后，希特拉利会进入瞄准状态，这时我们可以180度的移动上下视角，以及360度的移动左右视角。松开长按可以发出一道冰元素的伤害，当然实战中这个长按普攻呢是几乎用不到的。长按普攻的主要用处是可以和纳塔的一些涂鸦进行交互，交互规则沿袭明世龙的交互规则，等于就是明世龙的上位替代啊。接下来我们来看它的 E 技能，它的 E 技能有2个效果，第一个效果就是创造一个持续20秒的护盾，并且由于 E 技能的冷却时间只有16秒，所以只要这个护盾不被敌人打破，是可以无缝衔接达成永续的。而这个护盾的数值吃的是希特拉利的元素精通，并且护盾会对冰元素的伤害有更好的防御效果。根据我的实测，在我的剩余物的杀、杯和头都带精通，也就是金的情况下，那么我的希特拉利的精通可以达到1207。这个时候根据这个公式可以得出，金的希特拉利一次 E 技能可以获得14639的护盾。但是如果我们把杀换成充能杀，变成充金，那么这时希特拉利的精通就会掉到1086，然后再根据这个公式可以得出希特拉利此时的护盾值为13454。也就是说，带着精通杀只比带着充能杀多1000左右的护盾。我个人呢比较建议希特拉利带充能杀，因为比起精通杀提供的1000多点盾量，充能杀是能实打实改善战斗中的循环的。知道了 E 技能的第一个效果是提供护盾，接下来我们来看 E 技能的第2个效果。点击 E 技能，除了生成护盾以外，还会召唤一个叫做伊兹帕帕的小怪物。这个小怪物呢，它会跟随我们场上的角色进行行动。小怪物在场上的时间也是20秒，护盾持续时间结束之后，小怪物也会随之消失。我们来看一下，护盾结束，小怪物也就消失啦。至于这个叫做伊兹帕帕的小怪物有什么用呢？我等一下再跟大家说。我先给大家展示它的大招，这样的话大家更容易看懂，更清晰一些。释放大招之后，希特拉利首先会造成一个大范围冰元素伤害，然后在敌人脚下埋下冰地雷，冰地雷在大概1秒之后会爆炸，对敌人造成冰元素伤害。慢放一下，让大家看得更清楚一点啊。首先造成一个大范围冰元素伤害，然后埋下冰地雷，冰地雷延迟爆炸，造成冰元素伤害。当场上的敌人越多，那么释放大招埋下的冰地雷就会变得越多，最多可以埋下3颗冰地雷。至此，它的普攻、E 技能还有大招的所有效果就都给大家讲完了，是不是超级简单、超级容易理解呢？但是还有一点我们没有搞明白，它 E 技能提供的20秒跟随的伊兹帕帕有什么用呢？接下来我给大家详解。
实战中，我们可以通过多种方法给希特拉利积攒叶魂值，并且只要我们不通过战斗来消耗它的叶魂值，它就能永久保存，随时随地拿出来用。它的叶魂值上限是100点，而当我们的叶魂值到达50点，也就是50%的时候，伊兹帕帕就会进入一个战斗模式。这个战斗模式呢，会持续给周围的敌人造成冰元素伤害，进行挂冰。然后进入战斗模式后，伊兹帕帕每秒会消耗8点叶魂值，直至把叶魂值消耗完，它就会退出这一个战斗状态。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一个挂冰能力和挂冰频率怎么样啊？来，好的，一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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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再来，再来。这就是它的挂冰频率的一个展示了。好的，现在我们都知道，只要叶魂值到达50点，伊兹帕帕就会辅助挂冰了。那么它获得叶魂值的方式有哪些呢？一共5种方式。第一种，队伍里只要有人触发叶魂迸发，那么他会获得4点叶魂值。第二种，只要释放元素战技，那么会获得24点叶魂值。第三种，释放元素爆发，同样也会获得24点叶魂值。第四种，元素爆发生成的地雷爆炸后，每一颗地雷会为它回复3点叶魂值，3颗地雷就是9点。最后一种，队伍里只要有人触发融化或者冻结反应，那么会回16点叶魂值，每8秒触发一次。并且最后一种方法，除了回16点叶魂值以外，还会让本次受到融化还有冻结反应的敌人的火元素和水元素的抗性降低20%，持续12秒。这个20%抗性降低是不是很熟悉呢？钟离的护盾也是让敌人的抗性降低20%，只不过呢，钟离是所有元素抗性都降低，而希特拉利这边呢是只有火元素和水元素会降低。最后，它还有一个战斗天赋，2个跑图天赋没有给大家讲到。战斗天赋其实很简单了啊，就是它的 E 技能和它的大招呢都能吃到自身元素精通的拐，但说实话，不管我给他堆金金金，还是金金爆，还是金冰爆，他实战中的伤害呢都不高。个人建议大家不要对他的伤害抱有期待，它主要的作用还是增伤加减抗加挂冰。然后剩下2个跑图天赋呢，这些文字我就不给大家念了，大家感兴趣的话可以暂停看一下这些文字，我直接上手给大家展示。说白了，它的跑图能力和欧洛伦非常相似。如果是在纳塔以外的地区的话，我们可以消耗更多的体力，长按跳跃键，让我们跳得更高，并且跳得更高之后，我们可以坐上枕头进行一个滑翔。但如果我们是在纳塔地区的话，我们就不用消耗体力了，直接消耗燃速，并且会让我们进一步跳得更高啊。同时，它在跑图的时候还有一个小技巧，那就是如果我们只是让它跳到空中，它在滑翔的时候呢，降落速度是会越来越快的。但是如果我们跳到空中之后点长按普攻，就可以大幅度延缓这一个降落的速度啊！实战的时候，我们可以长按着普攻进行滑翔，让我们飞到更远的地方，并且在这个时候呢，我们如果贴上这种拥有弧度的山的话，我们是会顺着这个山壁滑上去的啊！总而言之，相当于就是可以利用这个技巧获得一定的爬山能力，大家到时候可以参考一下。并且如果希特拉利在队伍中的话，触发夜魂迸发是会回20点燃速的，这就是他的大世界跑图能力的全解。那么希特拉利在实战中的操作手法是什么样的呢？很简单，我们只需要切出它来给队友套盾的同时，通过之前讲的5种回夜魂值的方法，让它的夜魂值回到50点，让伊兹帕帕触发后台挂冰就可以了。
一般来说，实战的时候，我只要点一下大招，再点一下 E 技能，就能轻而易举的回到50点了，很简单啊。然后呢，我们再切出水系主 C 或者火系主 C， 触发冻结以及融化反应，进一步降低对面20%的水火双抗。接下来我们就可以用火 C 或者水 C 进行战场输出了。以上就是奶奶的所有技能机制、跑图能力还有实战操作手法的详解了，希望对你有所帮助。个人感觉已经是保姆级的讲解了啊！如果有帮助的话，还不要忘记给一个免费的赞支持一下哦。接下来进入各种实战评测环节。既然奶奶的实战定位是一个盾斧，那么首先需要测试的肯定就是它的盾量了。我先给大家展示一下0+1，然后金的希特拉利的一个盾量怎么样啊？用世界等级9的独眼小宝进行测试。给马威卡套上盾后，独眼小宝的第4下转圈，我的盾就破掉了。接下来我们把元素精通杀给它换成元素充能杀试一试。换上元素充能杀之后，我也是只扛住了独眼小宝的4发转圈，只不过带着精通杀的时候，独眼小宝破掉我的盾的瞬间打出来的伤害是2580，而带着充能杀的时候，破盾瞬间打出来的伤害是3946。总之，带精通杀只比带充能杀多出1000多左右的盾量啊！个人建议实战中大家带充能杀会更舒服一点哦。那这时你可能就要问了，不带专武的希特拉利，比方说带流浪的晚星的情况下，它的盾量会有什么变化呢？根据我的实测，盾量会减少2000到3000左右。不过呢，独眼小宝依然是第4发转圈才把我的盾给它破掉。总之，根据这一个公式，E 技能9级情况下的希特拉利的盾量差不多就是这样一个水平啊，我已经给大家计算出来了，大家可以参考一下。为了方便大家理解，我把它和同链度的钟离的盾量进行一个对比。这边钟离也是999 0+1的这样一个钟离啊。当然，我给自己叠一个甲啊。本期视频所有涉及到希特拉利和钟离的对比内容都没有踩一捧一的意思，它们之间各有优点，而我作为一个攻略主播的责任就是把它俩的优点客观的展示给屏幕前的你，好方便你规划适合自己的配对，还请大家多多理解。同链度的钟离的盾是可以让马威卡扛住6发独眼小宝的转圈的，很明显。钟离提供的生存能力是比希特拉利提供的生存能力要更强的。除了护盾量更厚以外，钟离对比希特拉利还有以下2个优势。钟离的20%减抗是全元素减抗，而希特拉利的20%减抗呢是只有水火减抗，所以钟离要更加泛用一点。而且钟离只要套盾就全程有20秒的减抗，而希特拉利则是要触发融化和冻结才能有12秒的减抗，钟离的减抗覆盖要更大一点。而希特拉利对比钟离的优势就是，除了那相同的20%减抗以外，它还可以带上3体圣遗物勇者4件套，进一步给队伍带来增伤。但其实勇者4件套呢，队伍里的其他角色，比方说希诺宁呢，也可以触发。所以第一个优势呢比较强行，大家看看就好，可以忽视。第2个优势是它可以带上增伤类的法器来进一步提升队友的伤害，就算你没有抽专武，带流浪的晚星也是能提升队友的伤害的。而钟离的话，目前暂时没有合适它的长柄武器可以用来拐他队友的伤害。接下来对比钟离，希特拉利可以提供挂冰，我们来看一下。在任何拐都没有吃到的情况下，可立一个重击伤害是7436，而如果他吃到了20%的减抗的话，他的伤害提升到了9359。总之就是和钟离一样啊，套上钟离的盾后，这个伤害数值也是提升到9359。然而比起这20%减抗，他提供的挂冰能力才是至关重要的。在每一发融化的加持下，伤害直接从9000多提升到了2万多，这就是它带来的质变。最后，如果你是氪老的话，
希特拉利的命座也可以进一步给队友提升伤害啊。当然，命座部分呢，我放到后面再给大家继续讲。总而言之，就是希特拉利更偏向提升队伍整体输出，而钟离则更偏向生存一点。好的，说完的这么多，那么希特拉利究竟能给火 C 和水 C 提升多少呢？接下来我来几段对比录屏，大家就完全明白啦。我们先来看一下它能给火神提升多少。这一段对比录屏，我火神并没有上任何拐，在白板情况下的火神打出来的伤害是这样的，我们可以观察一下。好的，一波下来打了妙脆角一半血不到。而如果我们给刚刚那个火神加入一个天赋999 0+1，然后带着勇者4件套，具体属性面板是这样一个样子的希特拉利的话，它能有怎样一个提升呢？我们来看一下。先打一个融化，40多万伤害，然后我们继续融化，再融化。好的。这就是0+1希特拉利给火神带来的提升。哎，你先别急，刚刚我给大家展示的是0+1的，而接下来我把它的武器给它换成精炼5阶的流浪的晚星，变成0+0的平民状态，看看提升能有多少。好，41万，流浪的晚星真的很好用。给队友提升的伤害很接近专武，不过呢，它提供的盾量会比带着专武少2000多点啊，这个大家还是要注意。看完了它对火神的提升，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它对仆人的提升。我这边呢是吃了一个药，把仆人的暴击率堆满了啊，避免等一下因为没有暴击出现误差。然后现在是满生命之气的状态。5拐的仆人在满生命之气的状态下，把生命之气给他打空，看看能打妙脆角多少血啊？好的，生命之气这边打空了，给妙脆角打掉了60%左右的血。接下来我们依然是用这个面板的仆人进行对比测试。我们看一下，在希特拉利的挂兵辅助下，仆人能融化几刀？1刀。2刀、3刀、4刀，融化了4刀之后，希特拉利的挂兵才挂不上了啊。然后这边把妙脆角带走之后，仆人的生命之气还有剩余，并没有打空。刚刚呢，我只给大家展示了在5拐情况下以及加入希特拉利的情况下火 C 的一个伤害对比。这样对比呢，大家可能没有多少概念啊。现在我用6命的行秋以及1+1的叶兰去辅助刚刚那个相同面板的仆人啊，好让大家心里有一杆秤，有一个概念。这段录屏是6命行秋辅助仆人的一个录屏，可以发现没有了希特拉利，仆人自身的伤害明显降下去了，但是呢，行秋的羽连剑呢又弥补了这一点伤害。最后，生命之气打空了，并没有把妙脆角带走。我们再来看一下叶兰入队后对仆人的一个提升，同时我也把刚刚希特拉利辅助仆人的录屏也放在右下角供大家对比。实战对比下来，叶兰队的总体输出会稍微高那么一丢丢啊，但是呢，并没有高多少。两队几乎是同时把妙脆角给带走。相信现在大家心里已经很有概念了啊！灵命希特拉利对仆人的拐力是接近几乎持平叶兰的啊！了解完这个概念之后，接下来给大家来几段深渊实战。先来一段0+1的奶奶辅助火神的深渊实战啊！奶奶的面板不重要，奶奶的面板无非影响它的盾量而已。我们来看一下火神的面板。火神这边是0+1的火神啊，然后具体面板是这个样子的。希诺宁是0+1的希诺宁啊，然后具体面板是这样的啊。班尼特呢是6命的班尼特，然后呢带着天空之刃。
这里我为什么上的是班尼特而不是弗尼娜呢？实话实说，上弗尼娜的话，这个队伍的综合强度肯定比上班尼特要强，毕竟奶奶也能拐福福的水伤。但是上福福的话会出现一个问题，那就是福福会和战场火 C 抢奶奶挂的兵，导致融化打出来的次数变少。总之，这里我先用更稳定的班尼特，而福福的实战在视频的配对部分再给大家进行展示。一个融化81万伤害，然后我们继续融化，只要触发融化就是20多万，没有触发融化的话也达到了10多万。BOSS 血量已经见底了，我们开启第2波循环，在带了充能杀的情况下，大招循环直接跟上，然后一个大招收尾带走，300多万血的深渊 BOSS 就这样被我秒掉了。接下来我把希特拉利的武器给它换成精炼5阶的流浪的晚星，看看队伍的伤害会下降多少。希特拉利带上流浪的晚星之后，开局的伤害呢，甚至比刚刚带专武的伤害要更高一点，因为流浪的晚星只要在后台就能触发啊，而专武呢需要开一个盾才能触发增伤效果。好，我们主要看一下，等一下那个融化伤害和专武之间的对比是什么样的啊？来，希特拉利提供挂兵，然后我们准备打融化。77万，我把刚刚带着专武的伤害数字和流浪的晚星打出来的伤害数字都放在这儿了，大家可以自行对比，很容易就能发现啊，其实专武提供的伤害提升呢，并不比精炼5阶的流浪的晚星多很多。好的，最后我们收尾带走。接下来我继续降低炼度，不仅希特拉利是0+0的。希诺宁这边也是0+0的啊，火神的专武呢也给他下了，变成了精炼1阶的朗墨。我们再来打一场低配实战看看，手法依然是和刚刚一模一样啊。很明显发现，第一刀的伤害降低了，从20多万降低到只剩18万了。来，我们触发勇者4件套，然后希诺宁上拐。班尼特点赞，希特拉利挂兵。好的，一个融化61万的伤害，转圈圈的伤害呢降低到了18万，这个就是全员都不带专武的炼度下的一个实战，但个人感觉这个强度已经很高了。好的，进入第2波循环，希特拉利继续挂兵，然后我们火神继续打融化60多万伤害，然后我和他一起转圈圈，把他收尾带走。好的，展示了那么多火神的实战，接下来给大家看一下希特拉利带仆人的实战啊。好的，仆人切出来，触发融化。触发融化的伤害是15万多，3只小怪就被我们轻而易举的带走了。然后这边我们重新上拐，班尼特点赞，希特拉利出来挂兵。好，融化10多万，再融化14万。好的，这边生命之气用完了，我们续一下，然后再切出来重新上拐。班尼特点赞，希特拉利充能好了，班尼特还没充能好，真的是好。融化13万，再融化15万，再融化18万，哎，这个伤害还是非常可观的啊！我们最后讲究一下，用大招把它带走吧。这就是希特拉利辅助仆人的一个实战录屏啦。视频看到这儿，相信屏幕前的你已经对希特拉利对火 C 的提升有一个很深的了解了。然而你先别急，接下来才是本期视频的重中之重。实战中，在辅助马威卡以及仆人2个火 C 的时候，如果你的手法不正确，那么你的希特拉利是会全程反向打攻的。现在我就把希特拉利队伍里的火神和仆人的错误手法和正确手法都给大家进行详细对比展示，大家届时一定要规避错误手法，使用正确手法，才能多次打出融化。如果你玩的是火神，
那么火神的错误手法为希特拉利提供挂兵，火神开大后立刻开始转圈，这样的话就会导致敌人身上全程全都是火元素，希特拉利的兵挂不上，全程打不出一次融化。火神奶奶队的正确手法为火神开大触发第一次融化后，原地呆站半秒钟左右，这呆站的半秒钟时间不要有任何攻击动作，不然就会导致敌人挂火。然后等看见敌人身上出现挂兵后，再开始转圈，这样的话火神就能吃到2到3次的融化。怎么样？你学会这个手法了吗？接下来我们来说仆人的错误手法。仆人的错误手法为希特拉利挂兵后，仆人才切出来按 E 加重击进行生命之气的回收，然后再进行 AAA。这样的话会导致对面身上全是火元素，仆人一次融化都打不出来。而仆人的正确手法为我们先用仆人按 E 加重击回收生命之气，切回后台准备备用。这时我们希特拉利再切出来挂兵，然后仆人切出来呆站半秒，再进行 AAA。这样的话仆人就会吃到最少2次，最多5次融化带来的收益。我个人实战中大多数时候会打出3次或者4次，大家可以参考一下。怎么样？都学会了吗？但是你先别急啊，还有更保姆的。其实我把所有的战场火 C 和希特拉利组队时的适配度都测了个遍，而火神还有仆人2个人是属于那种可以靠合适的手法吃到很不错的收益的类型。而除了火神和仆人以外，剩下的其他战场火 C 可以分为2类，一类是吃拐率比火神仆人更高，能全程吃满希特拉利收益的火 C。而另一类则是吃拐率比较一般，大多数时候会让奶奶反向打工的火 C， 我在这里给大家一一列举。第一位能让希特拉利发挥出100%拐力的火 C 是佳明。由于佳明它的下落攻击的频率很低啊，所以它能全程吃满这个融化，希特拉利对佳明的提升非常的高。这时屏幕前的你肯定已经猜到第2位是谁了啊？迪卢克，下落攻击状态下的迪卢克也是能够刀刀融化的，非常的舒适。好的，这2个角色就是能够全程吃满希特拉利拐力的火 C 了。那么接下来我给大家说一下那种他吃拐率不怎么高啊，就容易反向打工的火 C 是些谁？第一位，胡桃。胡桃战场时候的挂火能力实在是太强，这就导致了希特拉利的兵怎么都挂不到怪物身上，胡桃全程打不出一次融化。并且我也尝试过在用胡桃的时候，故意不跳跃取消重击的后摇，来刻意减缓胡桃的重击频率，看看这样能不能让希特拉利的兵挂上去。答案是依然不能，希特拉利依然全程反向打工。除了胡桃以外，萧公、非下落攻击的迪卢克、林尼、燕飞、还有可莉呢，都会处于一个反向打工的情况，这个大家可以参考一下。当然，也有可能是我本人能力有限，没有研究出奶奶队里适合这些火 C 正向输出的手法。后续我们可以看看正式服的大佬玩家们能不能研究出适合的手法来达成正向打工吧啊！还请各位看在我本期视频工作量如此巨大的份上，对我宽容一点哦，非常感谢你。那看到这里，屏幕前的你可能都要闹了啊！那视频都快过去半小时了，你怎么都在说火 C 队啊，没有在那说水 C 队呢？其实对于水 C 队的提升，那很简单啦。
由于水和冰的冻结反应并不会增加伤害，所以对于水 C 队来说，希特拉利带来的伤害提升其实就是20%的抗性降低的提升，以及武器带来的提升，还有圣遗物勇者四件套带来的提升啊。并且如果你队伍里有其他人带勇者四件套的话，这个勇者四件套还不能叠加。总而言之，对于水 C 队的伤害提升呢比较有限，不会比钟离的提升高出太多。这边用龙王给大家展示一下，在没有希特拉利辅助的情况下，龙王一喷呢是31000多，31000多，将近32000啊。然后我们用0+1的希特拉利再给龙王上一个拐，看看伤害能提升到多少。从32000提升到了4万出头一点啊。值得注意的是，如果我们辅助的是像纳维莱特这样吃生命的水 C， 那么流浪的晚星给队友提升的攻击力呢，纳维莱特吃到的就比较少了啊。这个时候呢，专武的含金量就体现出来了。这边我把希特拉利换成流浪的晚星后，纳维莱特的伤害从4万2降低到了3万7不到一点。总而言之，如果你辅助的是像纳维莱特这样靠生命输出的 C 的话，专武还是可以抽一个的。总而言之，希特拉利对于水 C 的伤害提升没有火 C 高啊，但是呢，它可以在场上源源不断的提供冻结效果。我来给大家展示一下。好，龙王先上水，然后希特拉利直接开冻，好，冻住了。看见没有？只要怪被冻得住啊，他们就全程一动不动了，攻击动作都做不出来。不过呢，龙王输出太高了，把对面冻结住之后就给秒了。可能换一些输出比较低的水 C 呢，这个冻结带来的收益会更明显一些。好的，接下来进入圣遗物还有武器配对推荐的环节。圣遗物的话，进城勇者4件套固然是最好的，但是如果你的队伍里面有其他人带的进城勇者会卷4件套的话，由于同名圣遗物产生的效果是无法叠加的，其实也是可以考虑给它换成千言牢固的啊，千言牢固可以进一步增加队友的攻击力。主词条方面的话，头带精通，杯子也带精通，这个没啥好说的。至于十之杀，我为什么推荐带元素充能效率呢？来欣赏2段录屏。这一段我希特拉利带的是充能杀，然后释放完大招，等其他队友循环完一波之后，希特拉利又能直接开大了，看见没有？好，我直接开大，再放一个 E 技能，这循环就完全跟上了。而这一段录屏我没有带充能杀，而是带的金金金。在希特拉利开完大之后，其他队友也进行了一波手法循环之后，希特拉利这里是有能量缺口的，这时我必须开一个 E 技能才能循环上，看见没有？这就是我推荐充能杀的原因。至于这个充能要达到多少呢？我个人实测下来，充能要达到220以上才能稳定达成这样的循环。如果你达不到220，你也可以用金金金啊，实战体验呢并不会差太多。接下来武器推荐环节，在所有的法器中，适合希特拉利的法器有6个，分别是这6个，大家可以截个图自行消化一下。并且带上这6个法器的同时，对充能和精通圣遗物进行了合适的调整之后，灵命999希特拉利的盾量差不多会是这样的，大家也可以参考一下。在这6个法器中，能给队友带来增伤拐的是这4个。现在我就给大家对比一下这4个法器的增伤数值。这一段是专武带来的增伤，火神一个大招伤害44万多。接下来是纳西达的专武，很明显发现
增伤和专武无限接近，而且盾量也就比专武差1000点啊，所以有纳西达的武技，个人觉得专武就没必要抽啦。接下来，流浪的晚星。其实刚刚在战斗的时候，大家也看见了，流浪的晚星表现很不错啊，和专武的数据呢也挺接近的。有流浪的晚星精炼5阶的话，专武其实也可以不用抽的。然而，你以为专武增伤是最多的吗？非也，增伤最多的是3星武器讨龙英雄坛，就真的伤害比专武还要更多一点。但讨龙在实战中太考验手法了啊，个人觉得还是流浪的晚星以及纳西达的武器作为下位替代会更香一些。当然，如果你想辅助的是那种靠生命输出的水 C 呢，专武还是建议抽一个的，毕竟晚星还有讨龙的攻击力对这样的水 C 是没啥太大用处的。同时，综合考量下呢，它也并不是只是一个增伤拐，它的盾量还有循环也是很重要的。祭礼残章以及盈满之时呢，能给它带来不错的循环和不错的盾量的提升。大家也可以考虑这2个武器，特别是祭礼残章，可以让它的 E 技能直接释放2次，吃到的球嘎嘎多。至于配对方面的话，其实之前的视频已经跟大家讲得很清楚了。所有的火 C 和水 C 都能和希特拉利组队，无非就是一个吃拐率的大小的问题。我在这里给大家举几个配对的例子：斑马西西、宁马西西、马马西西、蒲斑西西、蒲叶西西。也可以像这样非主流的组下落攻击队，玩起来很舒服；也可以像这样组涌动水 C 队。总而言之，火 C 和水 C 的配对多种多样，任君选择。同时，之前我给大家实战的时候呢，我队伍里用的都是班尼特，并没有带弗宁娜。原因我也说了，一个是因为水神自身的能量循环会有些问题，而另一个则是水神会和战场火 C 抢冰元素，导致火 C 打不出融化。我用这段录屏给大家演示一下，这段录屏里我火神已经点到6命了，不好意思，我手动压低了一下火神的圣遗物和武器，来做出一个模拟0命的情况。好的，希特拉利上兵。这时，福福就和火神抢兵啦，导致火神最日斩打出来的是蒸发而不是融化。然后大家仔细看，在转圈的过程中，融化也只触发了1次。但是，就算火神触发的是蒸发，甚至火神反向打工让福福触发蒸发，其实都是不亏的，伤害都是很高的。所以，福马西西的阵容肯定是比斑马西西要更强的。就看你自己愿不愿意把福福匀出来给火神用了。同时，希特拉利还有一个非主流的配对，那就是辅助恰斯卡，因为恰斯卡是可以打火伤和水伤的嘛，就可以吃到希特拉利的增益。希特拉利加入恰斯卡后，给恰斯卡带来的增伤会低于火 C， 但是高于水 C。因为比起完全不增伤的水冰冻结反应，恰斯卡和希特拉利有时是会打出融化的，但是比起能稳定融化的火 C， 恰斯卡的融化反应呢又不够稳定。然后这个队伍里的班尼特可以给他换成一个火神，组成一个恰火接力 C 的样子。我给大家打一场实战，给大家看看希特拉利对恰斯卡的提升吧。左边是没带希特拉利的情况，而右边是带了希特拉利的情况。从 BOSS 血条来看，对恰斯卡的提升大概在 30% 左右吧。不过这 30% 涵盖了勇者4件套在里面。如果队友带勇者4件套的话，希特拉利的提升会不到 30% 一点。以上就是它的配对的所有总结啦。好的，接下来给大家展示希特拉利的命座提升。不过在展示他的命座之前，我要声明一下，由于不可抗力，我现在火神已经是6命的了。如果我用这个6命火神来展示希特拉利的拐力的话，可能就会显得不直观，平民玩家可能就会看得云里雾里的。所以我这边手动压低了一下火神的练度，这边10之杀
和空之杯我都给它换成了生命值，头也给它从暴击伤害换成了暴击率，武器给它带上的对于火神基本上没啥用的西风大剑，具体属性压低到了这样一个样子。这样一个火神的伤害是什么样的呢？我来给大家看一下，一个大招9万多，转圈只有3万多了，确实是压低到了差不多0命这样一个水平。总之，如果等一下演示过程中要用到火神的部分呢，那个火神就会是这样一个面板，还请大家多多担待。好的，我们先来看一命。一命这些文字念起来实在是太多了，我给大家翻译成白话文，就是希特拉利释放一技能的20秒内，当前战场角色的所有伤害都会得到提升，一共会吃到13次提升，而这个提升数值呢，吃希特拉利元素精通的200%。所以等一下在展示命座环节呢，我就会把杀给它换成精通杀，成为金的状态。具体精通面板是1207。左边是灵命奶奶辅助火神，而右边是一命奶奶。可以发现，奶奶的一命可以让火神每一发的伤害提升1万到2万左右，不管是坠日斩的伤害还是转圈的伤害。并且我们要注意的是，希特拉利的一命给主 C 带来的提升，并不是100%提升，而是有点类似于闲云天赋这种的数值提升。也就是说，火神一次性能打出几十万的伤害，那么它能给这几十万的伤害提升1万到2万。仆人每一枪能刺出几万的伤害，那么它也是给这几万的伤害提升1万到2万。这两段对比录屏，同样左边是灵命奶奶，右边是一命奶奶。我放慢给大家看得清楚一点，很明显就能发现，仆人的每一枪的伤害也是提升1万到2万。一命除了带来13次伤害的提升以外，它还有一个跑图能力。希特拉利在进行腾跃或者进行空中瞄准和重击时，消耗的燃速会降低45%。有了这个跑图能力的加持，它就能在空中坐着枕头飘更远了。接下来我们来看二命，又是一大段文字，我直接给大家翻译成白话文了。二命有4个效果，第一个效果可以让希特拉利自己的精通加125点。第二个效果可以让自己队伍里的其他角色的精通加250点，这一点相当关键啊，可以让融化伤害打得更多。第三个效果，一技能可以给附近的其他角色也添加上护盾，这个应该是在和别人组队的时候提供的一个效果。第四个效果，敌人的水火双抗会额外降低20%，持续12秒，也就是总共降低40%的水火双抗。这是刚刚一命的奶奶辅助火神打出来的一个伤害，我把各种数值摆在这，等一下和二命进行对比。然后这是二命奶奶辅助火神打出来的一个伤害，我不多说什么了，你们自己体会。总结下来就是，二命给所有队友提升的直伤伤害呢并不高，但是给战场队友提升的反应伤害直接提高50%以上，并且不管是什么反应，就比方说我这个队伍里，不管我火神触发的是奶奶提供的融化反应，还是福福提供的蒸发反应，都会提升，这就是二命的质变含金量。接下来三命。E 技能等级加3，这没啥好说的。我们来看一下 E 技能加了之后它是加什么？它只是加 E 技能触发的那瞬间伤害，还有冰风暴的伤害啊，这个基本上可以忽略不计。不过呢，它还增加了一些盾量。我个人计算下来，点了3命之后的盾量呢，大概会提升1000点左右啊，这个大家可以做一个笔记。接下来我们来看4命。伊兹帕帕的冰风暴命中敌人时，会额外召唤一颗冰地雷。这个冰地雷触发爆炸时呢，会造成相当于希特拉利元素精通1800%的具有焰魂性质的冰元素范围伤害，
并且可以回复16点的夜魂值和8点元素能量。该效果8秒钟触发一次，该伤害不被视为元素爆发伤害。给大家看一下，现在我已经点了4命了，然后我现在圣遗物依然是带的金啊，然后呢，面板已经堆到1332点了啊！在如此高的精通下，我再凹一个暴击，看看这一个冰地雷的伤害是多少。在试了20几次之后，我终于是凹出了一次暴击，伤害22846。如果这个冰地雷触发了融化反应的话，那么暴击了伤害能达到12万，没有暴击的伤害是6万多。这个伤害呢，它说低也不低，但说高的话，它也确实不高。总而言之，希特拉利这个角色，它就是一个辅助啊，不要想着靠它打出多高的输出。个人觉得4命的最大含金量还是在于8秒一次的夜魂值提供和元素回能的提供。接下来5命让大招等级提升3级。那大招等级的提升有什么用呢？提升大招伤害啊。总而言之，5命也算是一个比较鸡肋的命座。接下来6命的第一个效果。在点6命之前，伊兹帕帕要达到50点夜魂值，它才会进入战斗状态。现在不需要了，现在只要开 E， 伊兹帕帕将始终处于战斗状态，并且夜魂值耗尽时，伊兹帕帕的战斗状态也不会结束。来，我来给大家演示一下。现在我们只要开 E 技能，那伊兹帕帕就会立刻进入战斗状态，看见没有？好的。立刻进入战斗状态后，只要盾存在，它就会一直持续挂冰。这个盾20秒消失了之后，它的这个挂冰才会结束。我们来看一下，好的，盾消失了，它的挂冰才会结束。接下来我们来看6命的第2个效果。释放元素战绩时，伊兹帕帕将消耗所有夜魂值，并且在存在期间，它会持续消耗夜魂值。通过上述方式，每消耗1点夜魂值，希特拉利就会获得1点密律之术，密律之术上限为40点。也就是说，我们按照原先的方法，消耗40点夜魂值，就可以把6命给吃满了。然后基于希特拉利持有的密律之术，每1点会使队伍中所有的火 C 和水 C 的元素伤害提升1.5%，也就是总共60%的火水双元素的提升，并使希特拉利自身的伤害提升2.5%。伊兹帕帕退场时或再次释放元素战绩时，他持有的密律之术将被移除。我们来看一下。这是没有点6命的时候，奶奶辅助火神的一个伤害，而这是点了6命后，奶奶辅助火神的一个伤害。我们先消耗一下夜魂值，吃满6命啊。好的，一刀67万多，这就是6命的一个提升。给希特拉利做一个最终总结吧。个人感觉他给合适的火 C 还有水 C 的提升都还挺不错的，并且它是一个盾哦，我们要注意啊，不要看它拐力如此之高，它其实是一个盾斧哦。所以如果屏幕前的你有合适它辅助的火 C， 或者说以水 C 作为自己的主力输出的话，抽一个希特拉利呢是不亏的。那么你抽了它后，想要给它拉练度，我个人感觉0+0就够用了。0+0是性价比最高的抽法，专武我真的觉得没有太大必要啊，提升不大。而至于你要给它拉练度的话，说实话，质变是2命啊，就是你给它抽2+0，其实也是可以的啊，这就是我的一个个人建议。好的。本期奶奶的视频就给大家做到这儿了。昨天的马维卡视频加上今天的奶奶视频，2个视频都是50分钟，我最近真的肝要虚脱了啊！但是呢，昨天的火神视频获得了很多很好的评价，不知道这一次的希特拉利的视频你看得开心不开心，对你有没有用呢？如果对你有用的话，那就太好了。喜欢的话还不要忘记给一个免费的赞支持一下哦，有你们的支持，再苦再累也值得啦。最后祝大家欧气满满，身体健康。
再见。